还是高雄一个50多岁乡亲到庙里拜拜烧金纸，竟然是烧假目睭一蕊来猜谜，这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呢？消防队研判，可能是当时这个金炉内底有金属、有钻啊角等等的物件，拄着高温产生着热碰撞、冷收缩的效应，怎来爆炸，喷到这个乡亲的目睭。所以烧金纸的时阵，上好甲这个金炉爱保持一定的距离。 拜完烧纸钱，所有人因此目睭青迷去。高雄这位50多岁男子日前到庙林拜拜烧纸钱时阵，金炉就像安尼，火用者一声憋开，伊当场过面拢转火，紧急送病。他眼球严重的破裂，而且合并有颜面骨骨折的状况。那在紧急手术之后，虽然我们眼球有尽量的修补，在眼科医师的帮忙底下，但还是没有办法造成视力永久性的受损。 虽然经过开刀治疗，不过正你目睭也是失明啊。为什么这金炉会向憋起呢？可能是在金炉在燃烧之前呢，遗留一些像玻璃罐、铝罐、铁罐之类的一些受高易爆的一些物质造成。消防队提醒民众，烧纸钱正爱清空金炉。种在烧起之前的时候，我们希望先准备一桶水，然后呢，我们建议远离可燃物大概1米的距离哈。消防队表示，规个小动作会当降低意外风险，嘛会当保障自身的安全。